婚礼的六帮马过路，明仔载热烈来起鼓。六帮马今年特别邀请到北港朝天宫的妈祖、大甲镇安宫的妈祖，甲保中马明山镇安宫的许千岁来做客，四大神尊做伙创作历史性的一刻。 婚礼的六帮马伫咧初八举办土库谷过港的临时红坛启用典礼，现场阁邀请到北港朝天宫的妈祖、大甲镇安宫的妈祖，阁有马明山镇安宫4000岁神尊来做客。神尊咧，会当齐聚一起吼，这是真难得，也是历史以来第一摆啦。六帮马的过路，毋但是展现有神无庙的文化特色，嘛甲5个34庄的信众连结做伙。这个六帮马的过路仪式当中呢，就是会有新的红毯。六帮马过溪谷的主题，蔡吉宏今年特别邀请音乐人郑振义、郑伦敬伯仔囝创作歌曲献福六帮马，和歌手沈怡君来演唱。今年六帮马过路会伫咧5月7日早起6点为岛南谷出发，到土库谷的过港临时红坛，欢迎民众做伙来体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